Hello，大家好，今天是2021年11月11号。今天我将为大家介绍我们的内耳包边停电依托一口罩机，速度是100到120片每分钟。那整机采用的是13个伺服、6个超声波的一个结构。首先呢，我们会来看到我们的一个包成品。那我们可以看到，这个是适合医用的一个口罩。那这个比普通的平面口罩机是要多2层一个边框的一个包边。那这个耳带呢，也是往里面自然的去弯的，我们不需要采用折耳装置。那一个佩戴的效果呢，大概就是这样，它会比普通的平面会更舒适。那整个样品的介绍就是这样，接下来我们会由我们的调机师傅来介绍机器的细节。那这个是机器的一个整体外观。细节呢，将会由我们的调机师傅为我们讲解。我们这边，它为什么这3层布料要分开放啊？这个，因为这是那个外层的外部，这是中间的熔喷，就是抗病毒那种，下面那种就是无纺布，就是说面部叫叫亲肤层，亲肤层，对。那它为什么就是这3卷布料是分开这么开的？因为它这样摆放的话，中间结合的时候比较方便。在中间这里接就比较方便，是对，吧？从这边过来，这边到这边是一个总结点嘛，合起来比较方便一点，走起来比较顺畅。那这个是就偏移，每一层布料，如果要放4层，它可以加一层吗？可以的，如果放4层的话，我单独不料件，后面来可以再加一层的。在这里再加一层。对。那这个部分跟普通的平面是一样的，是吧？折布这块呢，基本都差不多。因为那我这边，我们这个鼻梁这块呢，可能比别人做的特殊一点，因为我们耳线这样绕过来之后，它不会打折，而且耳线走出来比较平稳，比较直。所以它是一个这样的结构。对。这个鼻梁组，这个应该也是和平面差不多。这基本这片这块基本都差不多，但我们就增加这块绕线的，会把线给摆直，然后走起来比较顺畅。那这是6轴打片这的。叫六轴打片机。那我们来一个一个介绍一下呗。这个是压边花的，这是这是一个张紧轮，这个呢就是说这个口罩，这种口罩两边的压花，按照客户的要求可以定制，包括这个呢也可以。按照客户的要求增加 logo 啊，按照就是这个2条线或者3条线的要求来改的。这一块呢也是一个张紧轮，其那个布的口罩的压平压稳。这个是切刀，这个是送口罩的，切完之后把它给送到这边过桥这边来，通过过桥就直接到送到我们的耳带机上。这个嘞，静电棒。这个叫静电，因为它口罩出来的时候，我们的这个熔喷呢，它含静电量很高。如果说没有口罩的话，它会到时候会吸上来，导致这个进气布没那么平稳。那这边主要是用有伺服吗？这边。这边有，我们这边是独立伺服控制的，这是我们的伺服电机，这是我们的驱动，这边用了2个超声波是多少 K 多少瓦的？这是18K 的，两个都是十十八八 K K，的，18K 2600瓦的，两个都是一样的。对，OK，这个面板是调。调这个布的这个张力，就是布的松紧，可以说这个布大卷的时候可以放松一点，小卷的时候那个不是大卷的时候可以调紧点，小卷的时候可以那个放松一点。这是张力系统。对，OK，明白。这是一个翻转过桥。对，在这个翻转过桥。OK，那我们耳带这边肯定是跟平面有很大的区别，那我们细节讲一下。那就区别就大了。你像我们内耳包边呢，主要就是我们这个耳带焊出来的口罩，这个耳线是往里绕的。你像平面的那种耳带，它耳线是往外走的，因为我们这种属于叫医用口罩，耳线必须得往里，这样子包装的时候也设好的包装，就是即使它没有用折耳带，它都是往里面对绕对，的折就的。是不用，我们不需要折耳的，因为我们耳线做出来之后直接是往里面绕的，OK，那这个是耳带盘，耳带盘，它这个是用来干嘛？就是环绕这个耳线挂在这里，每圈一圈是搁这口罩刚好是这一条，旋一一圈边，就是一对，圈。转一圈是这一条，OK，那这里的有切刀吗？这里有剪刀，剪刀是在这个部位，在这个部位，这个是剪刀。对，这有两个刀片，一个是动刀，这个是小的是动刀片，这个大的是那个固定刀片，它不动的，这两个结合来可以切断它，明白。
这边用了多少个伺服嘞？这边我们用的是12个伺服。12个伺服。对。主要这一块呢，汉尔这一块用了。汉尔那块是用了4个，一个、两个、三个、四个，这块用了4个。这个是步进吧？这个也，我们步进这种也是伺服步进。伺服步进。嗯，给别人用的不一样。明白。这个我看到这里，这里是什么作用？这里是这个口罩过来之后，这个需要压它嘛，压平整一点，到这样包边的时候它过起来比较方便。主要是起这个是一是顺口罩，二是把这口罩压死了，不要让它两边来回翘。因为我们这里需要包边嘛，到包边的地方它翘起来的话，包边就不好包了。这是一个包边带。这个是包边带。对，这是我们口罩这个包这个边的、这个、边带。明白。那这个呢？我看这个好像还挺锋利。这个是压板。就是压那个包边带，压的包边带这一块的这个压板。压包边带的压板就是。对，压那个边带的。这两条。整个这一块是包边嘛？要把它给焊出去，这两条焊丝嘛。那这个肯定是。而且这个用超声波来焊，它不但起包边，而且起这个耳线焊的会更牢。当然被耳线包到里面去再焊一遍，相当于这个耳带是焊了2次。比我们普通民用的那些要牢固很多。明白。那这边使用的是一个多大的超声波？使用的20K 的，2600的。这边两个都是20K 2600。耳带绳这边呢？这个也是那个20K 2600的。两个都是。对。OK， 所以这里用了4个20K 2600。对，用了4个20K 2600的。OK。这个是用来干嘛的？这个？这个是我们包这个包边带，就怕它撑上面。如果说这是一个固定的环绕的，如果没有这个呢，就会怕它走起来没那么顺畅，它会乱。所以它是起一个固定的作用。对。这边好像还是压的那个。这一块呢，就是还是跟着刚才那个这个皮带它是同步的。主要是送了口罩，压的口罩有使用的。包完边之后还是来压口罩。对，因为它还要继续往前走，往前送嘛。因为到了这个切刀这个部位，就这个切刀部位切断了之后，送了这个输送口。就不需要这个皮带来输送了，就往前送。这个是切刀。看到这个是切刀。这一块。明白。所以到了这里就是送到传送带上面。对，通过这个传送口直接会落下来，到了输送带上面出来就是，可以直接也可以直接连包装机的。我们这跟包装机有可以直接配套走的。OK，那我们看一下电箱。这里这种是伺服驱那个步进是吧？这是伺服步进的驱动。这是伺服驱动。这是总线结构吗？总线结构。明白。那我们再看一下那边的一个超声波。超声波在这里。在那里。这边，这边全部使用的是一个惠专的。惠专的超声波4个。OK。另外一边使用的是什么品牌的？你说是打片机吗？啊。我们打片机用的是有雅超的，有惠专的，按照客户的要求，我们基本。因为它这个会亚超的这个呢比较稳定一点，做个打片机，因为它是长发的。惠专的做短发的比较好一点。它两个发波不一样，一个是长发，一个短发。明白。所以这就是为什么这边用不一样的那个超声波是吧？对。OK。OK， 那整个机器的介绍大概就是这样。